其实没有必要开启100瓦的功率限制，而且也没有必要非得用100瓦的充电宝或者充电器。注意看，我把功率限制设置成了100瓦。现在用上位机记录一下它的功率变化，让 TS21 烧水，开始。把预设改成400度。现在烙铁头的温度只有100度不到。停止。来看一下数据。这两个脉冲有92瓦的输入功率，持续的时间有 0.3 秒，整个烧水的过程只有前面的 0.3 秒是输入100瓦，其他的时间都是输入57瓦，在60瓦以内。 TS21 确实可以输出100瓦，只是受限于 C210 烙铁头的物理结构特性，它不能长时间工作在100瓦，不然会缩短它的使用寿命。恢复一下出厂设置，现在的功率限制是默认的60瓦。我们测一下它的化锡时间，还有化锡用的输出功率。看屏幕的右边，烙铁头的温度现在是34度。开始记录，启动。化锡时间看我的计数器，停止。这段输出功率比较密，是正在加热。第一块的输出功率最大，功率一直维持在 57.4 瓦左右，而且这么快的化锡速度是在57瓦输入的情况下达到的，所以不用焦虑电源的选择，一个65瓦的充电宝就足够它户外使用了。C210 它的热电偶大概在这个位置，所以烙铁头部的温度一定会比较偏低，而且不同形状的烙铁头温度偏低的程度也是不一样的。我们实测一下它的温度，设定温度是300度，实测温度294度，温差还是比较小的。如果你需要比较精确的温度，可以在正负30度进行温度补偿。TS21 烙铁头的阻抗是 2.3 欧，菲尼瑞斯它的烙铁头阻抗是 1.9 欧，插上去显示阻抗是 2.0 欧，启动可以正常工作。正点原子它的烙铁头是 2.0 欧，插上去显示 2.1 欧，启动也可以正常工作，所以不用考虑烙铁头的通用问题，只要阻值是在 2.0 欧左右，偏差 0.几欧都可以正常使用。刚才测试的是 MiniWare 出品的 TS21 精密电烙铁，先别着急离开，后面会有手柄的热成像测试，还有两个技巧的分享，是两个可以提高效率还有保护烙铁头的技巧。TS21 出厂默认的是英文界面，更换其他语言的固件只需要简单的拷贝文件就可以完成了。 TS21 支持中文、英文、德文、俄文四种语言，而且菜单也比较简洁，是两级结构，在用户手册里面有详细的描述。还有它只有两个按钮，操作也不复杂，在用户手册里面有对应的表格。如果你想用直流电源给它供电，需要自己准备一个转接接口。看 TS21 输入电压低于 5.3 伏就会有低压报警，不过在 5.3 伏也能工作，但是功率太小，最好还是给它输入9伏以上的电压。具体的电压电流组合可以在用户手册里参考这个表格。 TS21 有一个照明灯，关掉灯光开始测量，实测它的照度可以达到621勒克斯，这是它的光谱，是一个蓝光激发的 LED 发光模组，所以即使在全黑的环境也可以完成焊接操作。
TS21 它的机身是铝合金的，前面这个套管据说是不锈钢的，所以它的散热能力应该还是不错的。我这里现在气温有31度，温度还是设定300度，留意这个手柄的区域，现在的温度是 33.9 度，开始加热，我们观察1分钟。现在手柄的位置只有 34.5 度，升温并不是很大，所以正常的间歇性使用是不会感觉到明显发热的。 TS21 的尾部有一个接地端子，接地螺丝的底座是焊接在主板上的，实测烙铁头到接地端子的电阻只有 0.06 欧姆，所以这是一个可靠的接地端子。现在分享第一个技巧，注意看 TS21 默认的睡眠时间是1分钟，但是不建议把它设置得很短，因为焊接的时候手会稳定一段时间，这个移动的标志就会消失，然后开始睡眠倒计时。如果设置得太短，可能还没有焊接完成就已经降温了，进入了睡眠状态。你要知道，保养烙铁头的关键是避免烙铁头长时间加热干烧，像这样烙铁头上没有焊锡就叫干烧。焊接完成后，烙铁头一定要加焊锡隔绝氧气，然后长按 B 键直接返回待机状态，停止加热，这样才能真正的避免长时间加热干烧。因为一分钟的睡眠等待是一直处于加热状态的。现在分享第二个技巧， TS21 有一个强热温度的预设，在焊接的时候长按 A 键并保持，可以触发一键升温，也就是调用这个强热温度。比如我现在正在用300度焊接，对于这些小焊点可以正常焊接，但如果你突然要焊接这种大热容量的大焊点，你不用手动去微调温度，也不用去这样切换温度预设，直接保持300度，融化是比较困难的，然后按住 A 键不放，快速提高温度，等焊点融化以后，再松开 A 键，正常焊接，焊接完成以后长按 B 键回到待机状态，停止加热，然后给烙铁头加一点焊锡，这样也能真正的避免烙铁头长时间加热干烧。对了，这里面有3种颜色的防滑套，是热缩管的形式，套上去以后吹一下就可以包好。包含烙铁头 TS21 的重量有 30.6 克，包含烙铁头的长度有142毫米，机身的长度有109毫米，机身的直径有14毫米，是一个很便携而且颜值不错的电烙铁。断电的状态把 TS21 靠近辐射仪，数值没有明显的变化，说明它内部没有电离辐射的元素。好了，这就是 MiniWare TS21 的全部分享和测试。我是机电匠，我们下期见。